19页第4题。来，我画图给你看啊。我画图给你看。这一题比较特殊的是什么呢？它给你的导线是这样，好吗？它倾斜的角度，它给你30度，它给你30度哈。好了，这个叫做 B， 可是它的速度要小心哦，它的速度是向上哦，它的 V 向上，它的 V 是向上。请问你 V 向上的时候，请问1等于多少？来，注意听哈。这个有2种做法。来，这个有2种做法。如果这里向上，它的有效场是指哪一边呢？是指这一边。来，我帮你画啊。来，我帮你画啊。它的有效场其实是这一边哦，这边，这边。角度的旁边，其实这个有效场叫做 L cosine 西塔 ，cosine 西塔哈 ，L cosine 西塔。所以呢，你要特别注意哈，1等于 B 乘 V 乘 L cosine 西塔，看得懂吗？好，我用 cosine 计算啊。好咯，你的B 多少？你 B 等于4乘速度每秒5米，5米每秒嘛。好咯 ，L 是1米 ，L 是1米，这个是 cosine 30度，30度，听懂吗？所以呢，你算出来是10根号3伏，10根号3伏哈，10根号3伏。那你会说，老师你怎么写跟课本不一样呢？课本是用 sin 的话，你要带 sin 60度啊。你带 sin 的时候，你要带 sin 60度，因为 sin 60度，60度在这边，角度的对面，因为60度在这里。这里是60度，他用这个角，这个是 L 嘛？好，这个是 L sin 60度，这个我这样写哈，这个是 L cosine 30度，你也可以写等于 L sin 60度，你也可以这样写。你写这个跟写这个一样啊，所以你可以带 sin 60度，清楚吗？所以它给30度，你不可以带 sin 30度哦，因为它的有效边在这里，它的有效边在这里，有没有听懂？所以这题不要弄错哈，这2题你不要弄错了。OK， 好咯，我看还有没有哪一题？